小然，我没有顾及你的感受是我的错，但是我真的很爱花花，我会一辈子和她在一起，她以后会成为我们的家人，你的嫂子。不要！我宁愿你跟小小跟季晴在一起，我也不要你跟这个拾花花在一起。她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，她哪垫配得上你？她只会吸干你的血，把你变得不像原来的周志斐，把我们生活的生活全打乱。 他就是个害人精，他应该滚啊！周志斐，我为什么一直以来这么努力、这么拼命，就是想给你过更好的生活。 我努力给你双倍的爱，就希望你不要因为父母双亡而感到自卑。我想让你像正常孩子一样长大。事到如今，你真的让我太失望了。哥，我就不失望吗？我最亲爱的两位哥哥。 连和乞丐背叛我，把我当傻子一样耍，我不失望吗？哥，你醒醒啊，哥！哥，你醒醒啊，哥！